这么说，这靓号是哪儿来的呢？有的人就，你看奇了怪了啊！我到这个国营的这个电信营业厅，我一看那号码，没有什么特好的号，可到私人那个，哎，这个手机经销商那一看，哎呦，那好号一本子一本子让你选，反正你都得交钱，不交钱不行。营业厅都是这些号。你要是买好一些号的话，你去其他的小店里头，或许他那儿有，你花钱买可以买，肯定是卖高价的那种。你们这边最贵的是40万吗？你想要的号码，我们都有，价格你看能接受。前面号码根本就不用看嘛，这个价格有个7个8的，有个零位数的，40万啊，还有更贵的，更贵的也不要看，你都想要，我说是不是？更贵的号码我们也就没有打在档子上。那么说这些号是怎么来的？最开始啊，它是这样个过程，一种呢是这个运营商啊，搞号码拍卖，完了有的这个分销商呢，拍卖了一个号段过来，从里边把好号挑出来单卖，完你这选号你就加钱，这很普遍了，多少年都这么回事。你说这个号段都是从1到100，100里中间有几个号挑出来，就算吉祥号，然后按吉祥号的做。还有一种呢是那个好号呢，让通讯公司内部的员工给弄起来。弄完了之后，他一想，我使这个也没啥用，要给分销商，我卖给你，你就是花钱买走了，我卖了，这也是一种。还有一种呢，这个分销商呢，随便拨电话，凡是尾号连着的8888666，他拨给你，跟你商量，大哥，你看你要是哎没啥特殊事，这号你让给我呗，我掏钱买，我给你很高的价格，哎，就这么着，以利益相诱，从他手里把号买过来，囤自个手里。我想问一下，你这是有5个7的号吗？对对对。那个卖多少钱呢？38万吧。38万？对对对。哦，这么贵啊。啊，现在行情就是涨。那我在有的那个店里看见的那个好像也是5个7吧，是10几万。啊，什么号啊你看的？反正是末尾是5个7的。你看看什么号，不行那个卖给我，你赚点钱。不是，你们这也回收是吗？对对对对。是吗？你们这号等于都是也是回收过来的哈，都是他们个人手里。啊、对对对，都是这样收的，嗯。但我各地这都是正常过户。当然，这些经营的方式依赖于一个前提，就是我们现在手机卡实名制到现在没有彻底推行，所以就给了这些号贩子、分销商这样的机会。你比方说收购，然后呢养号，然后再倒卖、加价，然后过户，它形成一条龙。说刚才我说的都是收购过程，还有养号过程。这种新卡你必须得挂上你的名字，要不然他给你销号，挂上名字，隔那么几天打一个电话，隔着几天打个电话，要不然他就养着这号嘛，要不然他给你销掉。就说呢，我通过各种各样方式呢，把这号弄过来了。弄过之后呢，我用身份证啊，把这号先办到我名下，或者用亲戚朋友身份证，反正弄吧，把这都弄过来。弄过之后来呢，我把这号养着。有人说你养着号码开了，那你最便宜套餐费你都得交吧，它是个成本吧。对于倒着号的巨额利润来讲，这成本都不算多大。再一个你别忘了，有咱们电信有这业务啊，就是停机3个月免费保号，你要超过3个月，那你这号取消了。所以他有这样手段，就把这号先养起来了，然后我呢再推销到你买了，我再最后过户给你，你再把这号弄起来，然后这个差价足够赚的了，把养号的费用一下就弄上了。所以他在经营过程当中呢，是经常采用这样的方式